欢迎收看关键时刻，我是张道和。今天全世界又在笑川普，你怎么又塌口了？川普说没有，是因为我现在跟伊朗要来做和谈，而且不是我打电话过去，是他打电话给我的。没有想到这个讯息一出来之后，伊朗简直气炸，他是五箭齐发，哪五箭？包含了国家媒体、外交部、议会，甚至驻喀布尔的大使馆以及法斯通讯社都说什么？没有这件事情，但是最后的结果是什么？现在伊朗的最高领袖同意了这件事情。你看到川普今天的说法太有趣了，他说美方代表正与一位身份不明的领袖举行和平谈判，而且是最受尊敬的人和领导者。而且怎么谈？他说要照的是委内瑞拉的模式。他说：“你看委内瑞拉，我们进展的多顺利，也许我们在伊朗也能找到那样的人。那如果循着委内瑞拉模式的话，那荷姆兹海峡未来的进出由谁来管呢？”川普说：“以后是美国跟伊朗共管。”我们在这一次看到是什么？川普他正在玩一个更大的。我们都知道，川普过去有一个非常红的一个真人秀，叫做《谁是接班人》，就是这一张图，就是因为这个真人秀让川普一炮而红，而且他真的把真人秀把它搬到国际政治上面去。我们看到了第一季是谁主演？是委内瑞拉主演，获胜的是罗德里德斯。但是第二季现在正要开拍，开拍地点就在伊朗。伊朗能获胜的到底是谁呢？好，我们现在介绍今天的来宾。第一位，财经专家黄世聪，大家好；资深媒体人吴正峰，大家好；资深媒体人姚慧珍，大家好；资深社会记者王瑞德，大家好。好，最后一位是桃园市议员黄进平，大家平安。松哥，我们跟你讲这一张照片。谁是接班人？川普以前那么红，就是靠这个起来的。对，结果他现在谁是接班人，真的给我搞到国际政治上面了。没错，目前为止来说的话，政治版的《谁是接班人》的第二季开拍了，就是现在的谁要接伊朗的班。好，那我们讲第一季是什么？第一季的政治版是所谓的罗德里格兹，就是委内瑞拉马杜罗被抓走之后，由罗德里格兹获得面试成功，你被录取了，你担任这个接班人。对，那我们就讲，这个搞得好像就是一个实境秀一样嘛。对，没有错。为什么？因为川普最早他能够红，就是这个谁是接班人。对，他当时在2004年到2015年的著名的这个真人实践，我相信很多人都看过。然后，而且他对里面最有名的一句话就 "You are fired"， 被开除了。对，那现在一模一样。现在他也在面试。我们昨天不是讲吗？他昨天晚上不是就说，我们已经跟伊朗这个相关的人员已经开始接触啦，对，接触开始谈判啦，谈判了之后可能会有好的这个好的结果嘛。好。这告诉你什么？他在面试伊朗的人嘛，无论是谁，现在已经有伊朗的人跟他接触了嘛。好，他现在就是从这些潜在，他们美国现在的说法这样，我们开始从潜在的几个人选中间呢来挑选到底谁可以合作。对，如果呢你要合作的话，你就被录取了。然后如果你不合作的话 ，You are fired。根本不是 fire， 你会被杀的。You are dead， 就是你死定了，这更可怕的。对，没错。好，我们来看看这个川普怎么说。他说美方代表正与一位身份不明的领袖举行和谈，而且他是受尊敬的人，还有领导者。然后伊朗的政权在更迭中间，看看委内瑞拉进展的多顺利，也许我们在伊朗也能够找到那样的人嘛。所以才说是政治这个版的第二版，就是委内瑞拉是第一集之后，第二季就是由伊朗来上演。对，他说如果一切顺利的话，荷姆兹海峡也可以开放了哈。那这个未来就我跟阿亚图拉来共管哈，不管谁是阿亚图拉。照你知道阿亚图拉是什么意思吗？阿亚图拉就代表是说伊朗的神学的领袖之一，就是我愿意跟神学领袖来谈，对，有宗教的地位，我愿意来跟他谈，不论那个人是谁的一个状况。好了，我们就跟他讲，目前为止来说，他当然放出很多讯息吧，就是那伊朗怎么讲？伊朗马上说没有，因为为什么？我跟他讲，现在伊朗内部是这样子的，每一个人其实想去面试。但是不能讲，不能够讲。现在我们要一起加油，要对抗美国人啊！对，没错，我们现在要团结对外，怎么可以被分化呢？但是私底下都，川老大，我可不可以接受你的面试？大家都是这样，但是表面上要否认。所以看昨天晚上，国家媒体也否认，外交部也否认。议会也否认，然后驻喀布尔大使馆也否认，法斯社通讯社也否认，全部都否认。他直接说什么？像譬如说国家媒体直接讲，对，你川普是什么退缩，对，你怕了，对，没错。那你看还有说什么？我们没有，川普在争取时间，那全部都这样讲，然后说他这个美国的另外一次失败，你看全部都把美国讲的这个一文不名，但是私底下呢，赶快跟他通知嘛，川老大，你看
最新的消息不是说，连伊朗的外长都说，我们的最高领袖穆吉塔巴也愿意跟美国谈，所以表示什么？他也要加入面试的行列嘛。面试人现在怎么突然变那么多了？赵宏不要忘记，不是在昨天第一时间这么多媒体都出来讲话了，今天连最高领袖都说OK 啊，我愿意。对啊，这还发生什么事啊？所以我跟你说嘛，你看看罗德里格兹现在过得多滋润，对，有这个大权在握，然后那么多石油在，对，未来伊朗的掌权人不是这样吗？他就是以第一季版的，你看我们上一季那个优胜者，你看他现在过得多滋润，你看连穆吉塔巴，我跟你讲，这穆吉塔巴很有意思。照你记不记得，川普说穆吉塔巴搞不好住在病院里面，对，搞不好人就不在这个伊朗，人在莫斯科，对，连他都赶快说，我要跟你谈，你就知道说现在其实表面上伊朗的人所有人都反对，说不要跟美国谈，但私底下每个人都想要你选我，我想要让你选上。大家都想要成为政治伊朗版的《谁是接班人》的第2季的候选人。而且今天Politico 他直接点出来，他说这个潜在的谁是接班人的候选，竟然是伊朗的议长。那这样，如果穆吉塔巴也要出来，议长也要出来，他们就出事了。所以我就跟你说，现在很多人出来啊，正好据我们现在知道，是吧？你看穆吉塔巴也加入甄选，为什么？因为你们都在选啊，我当然要赶快跳进来啊，不然让你们选上还得了？对，我们现在目前为止来说啊，这个美国 Politico 说有一个热门人选，他说我们要这个还没有做出对任何一个人都还没有做出承诺，我都希望说透过多个候选人进行压力测试，对，寻找那个愿意达成协议的人。好，那这个第一个候选人就是卡利巴夫。那卡利巴夫为什么呢？第一个，他在这个2·1作战的时间呢，他到前线去作战，所以他有军事的这个训练。军事的训练来说的话，他有军事的经验。再来就是说，他是德黑兰的前市长，然后他是一个典型的内部人士，他雄心勃勃、务实的一个状况。他务实，对，而且他现在是他们议长，所以等于说他也可以搞定很多民间的势力、革命卫队，他都可以搞定。对，好，所以他就是这样一个状况。好，那你看美国政府说什么啊？他说卡利巴夫是个热门的人选啊，他的排名非常靠前，但我们必须对他进行考察，不能操之过急。你看美国这样讲的是他的排名非常靠前，很多人嘛，对不对？热门人选。好，另外一个。我们处在测试阶段，他慢慢的测试。他说，随着人们崛起的话，我们会进行快速的测试。如果他是激进分子的话，我们会把他清除出去。所以你知道吗？你要接受到这个所谓面试的时候，比如说你跟川老大说，我要接受报名。接受报名的时候，你有两个可能性，就是一个你可以接班，另外一个就是 you are dead， 你要被清除掉。所以他等于做很多方法在测试他那个状况。好，而且今天最重要的事情是你这个接班人，你到底可以给美国什么？是，这才是美国说，我要复制委内瑞拉模式最重要的点。对，没错，美国到底要什么？你看，在美国政府官员说什么？我们的目的是像委内瑞拉那样插入像罗德里格兹这样的人跟我们合作嘛？他说我们会说我们把你留在那里，不会把你赶走，你跟我们合作，给我们一个石油方面的好协议嘛。好，那这个伊朗有2个协议，一个是石油嘛，一个是荷姆兹海峡，这个美国可以赚肥滋滋嘛。哈，那因为是你看，他说川普不想占领哈格岛，对，他说你们下一任领导人就 OK 嘛，就给你们管嘛，你给你们管的话，我们就类似罗德里格兹这样就 OK 了，这样 OK 嘛。所以他就说委内瑞拉的模式就是未来伊朗的模式。所以川普他从来都没有要请这个地面部队把哈格岛夺下来，而是如果今天能够朝委内瑞拉的模式下来，对，我们大家是双赢啊。对，应该是这样说啦。我不要夺哈格岛是一个前提，对。但假设都谈不拢的时候，我还是会夺哈格岛。而且伊朗的石油是怎样的，你知道吗？伊朗石油是很浅层就可以开采，很方便开采的石油。它很好开，对，很便宜的开采。对啊，没错，所以它成本很低。对，所以这个大暴利，所以我才跟你说，谁真的变成接班人第2代的话，哇，他一定是有个削到爆啊！哈，你看川普现在要卖关子啊，我跟你讲。做节目要怎样？要悬疑，对，反转再反转，对，你不觉得他就会搞这个吗？对不对？到底是你打给他，打给你看哦，是他们打来咯，我没有打，他们想要达成协议，而我们也非常愿意达成协议啊！哦，伊朗会发生一个这个非常彻底的这个政权更迭，美国人将使一个对方备受尊敬的人领导人进行这个对话。你看，他自己还在那边卖关子，增添这个整个剧场的这个悬疑性哈。那现在说，你看巴利卡夫一开始说什么？我们没有跟这个美国进行任何谈判啊！他说这个假新闻被用来操纵。他说川普是假新闻。对，他试图帮助以色列还有美国摆脱当前的泥淖，他当然就不敢讲说真的有嘛哈。另外一个是什么？现在也被面试一个叫卡尼的。对，卡尼我们讲过很多次嘛，他是伊斯兰革命卫队圣城旅的指挥官嘛。对，苏雷曼尼之后就是他嘛。对，那苏雷曼尼之后，我们要说圣城旅在干什么？圣城旅就是对外输出革命。对，那所以
你不觉得很奇怪？美国狙杀苏雷曼尼，但是他居然没有狙杀卡。他是完全九死一生，对，没错，非常厉害，每次死都不会死到他的人。每次要攻击的时候，他就会在会议之前不见了。对，然后在哈米尼那个会议里面，他也没有出现，那他躲过攻击，所以不是就有人就说他是这个摩萨德渗透的人吗？他是美国的人啊。他现在也说，我也可以面试啊。好，那另外一个就有人呢说，那就巴勒维啊。这个不是之前这个伊朗民众就说，我让王室回来吗？对，让他回来的一个状况吗？就没想到美国就说他不在考虑之列。那美国人说什么啊？现在要让巴勒维上台，天哪，这个绝对不行啊！你看 ，God he grew up outside， 他就在这个伊朗外面长大，对，他是你最不想让他上台的人，那会造成混乱。那现在呢？你只要仔细看委内瑞拉的状况，你就觉得说，伊朗人啊，你真的要好好醒一醒啊！你们可以过像委内瑞拉的日子啊，委内瑞拉整个国家发大财。我们先讲股市好了，股市你看过去一段时间，大概在我们委内瑞拉股市大概在2000点哦，现在哦从它不对哦，之前是208点，对，还少一个零的，没错，之前就很低很低。对，好，那你看今天你看208哦，现在多少？6800。对，伊朗人呢？不是伊朗人，委内瑞拉民众他薪水暴增了多少？削翻了。对啊，那你看涨都从什么时候涨？马杜罗被抓开始涨嘛，就这样嘛。好，所以显然清除了马杜罗之后，就是大涨。那你看这个罗德里格斯就说，他愿意，因为他已经美国内政部长军见过他了嘛。对，他说你看他们想要迫切希望开始这个弄油田啊，然后他们希望说国际的资本来进去啊，对不对？所以你看美国就要把资本大量进来。好。那我跟你讲，那民众呢？你要说，那只有官方爽而已啊，民众根本不爽。没有，不是。你看，我不知道，我们前几天不是在讲 WBC 吗？经典赛，他们不是3-2打败美国吗？对。那一天，你看，委内瑞拉几乎是全国放假，大家都在看这个比赛。对。然后看完比赛之后，总统罗格里格斯说：“我们放假一天，庆祝啦！”那大家都在这个所谓的 pub 里面、夜店里面过很开心的生活。你看。整个街头巷尾，因为这一场这个状况来说，乐观情绪，然后人们开始很多生活啊，这个文化一大堆都启动，夜生活都非常，所以跟过去一段时间马杜罗的时代完全不一样。对，那另外一个是什么？最近委内瑞拉居然有街头示威，你想，这些同时过去马杜罗时代是不准让你出来我就打你了。对他们就说，他们就开始，他们要上街头做什么？你知道吗？他们说我们要提高薪水。这过去怎么有可能会这样？你过去只要是你这个。真的示威的话，可能会被镇压，会有死掉的这个逮捕或者酷刑，就像现在的伊朗一样。对，就现在没有让你示威没有关系，我们就这样一个状况。甚至还有民众说什么，一个民众接受访问，他就说呢，我过去呢，你问我的时候，我都不敢说我的名字，对，我就跟你说，你给我化名或者我变声这样，现在不用，给你 OK， 都全部让你 OK 了，好，所以他就敢用他自己的名字。虽然说现在目前为止来说，合法的矿业产业链还有合法的石油链的话，让大家都发大财。对，那这个部分来说，这就是委内瑞拉的美梦给伊朗的一个投射嘛，伊朗未来就可以这样子的一个状况。事实上，现在川普的立场是这样，我一边跟你面试，但是我还是继续给你施压。对，什么施压呢？你看，现在呢，海湾国家已经准备要跟伊朗作战了。因为什么？因为你伊朗一直乱炸，你炸了卡达、科威特、阿拉伯、沙特阿拉伯还有阿联酋的这些东西，大家被你炸掉。所以呢，现在呢，这个沙特阿拉伯的联合大公国就说，我们关闭了一个杜拜的在这个伊朗来投资的伊朗医院还有伊朗俱乐部。对，为什么？我们就说不要让你来赚我们的钱，我不让你赚，就这样把你关掉。而且他说什么？这是有直接关联的机构被滥用。为什么？你可能靠这个医院，靠这个俱乐部，对，你就把钱洗回去你伊朗，我就把你所有的金流给断了，关掉。我让你什么？让你没办法，你革命卫队没有钱之后，是你就没有戏了。对，另外一个是沙特阿拉伯联合大公阿联酋嘛，阿联酋的杜拜一直都是伊朗企业还有个人的金融中心。对，他就是把你端掉，就把你冻结。冻结之后呢，未来就说，我们未来冻结这些资金呢，为未来的伊朗新政府所用，或是为伊朗的重建所使用，就这样的一个状况哈。那除了这个之外来说的话，你看美国的中央司令部就出来说什么？他说，你看我们知道目前为止德黑兰是几乎是快要没有水、没有电的一个状况。对，他说，你看伊朗高官都活在这个躲在德黑兰下面他们过得那么爽啊，跟你看跟这个前线的士兵比，跟平民百姓比差那么多。另外一个地方来说，他说伊朗以来这个袭击中东平民的百姓300起啊，表示什么？他们现在乱打。那从当初大规模的到现在每天都是1-2枚而已，所以他就说，其实他们已经没怎么打了啦，没有办法了啦。然后这个民众来说，跟军队又过了不一样生活啊，所以也难怪要抢着去面试了。对，好，那我跟他讲，那现在。川普不是就说吗？我有5天的停战。对，没想到他真的是5天
没有轰吗？没有，他只是说我没有要轰核电站，但是他照轰其他的。你看，这是伊朗中部的伊斯法罕的，它的这个所谓这个瓦斯的这个减压站就被击中。对，那瓦斯减压站击中是什么意思呢？你可能瓦斯就会断气，对，就这样一个状况。然后另外还有一个这个所谓在伊朗南部一个大的弹药库把它击中，所以呢，他现在还继续攻击。那你更不用讲，像包括说像这个以色列呢，也持续的空袭德黑兰。所以我跟你讲，没有错，川普一边来跟你面试啊，说你谁要来的话就 OK， 但是一方面继续对伊朗施压，他要让伊朗这些民众或者说这个领导人呢走上跟美国谈判的这条路。坤姐，我们在这一次伊朗战事里面，我们一直谈到中国，我们除了讲能源之外，更可怕的是什么？这一次美国根本是对中国的货币人民币来做一个狙击。为什么？当今天贝森特讲说，所有的伊朗的油，所有俄罗斯的油都可以给大家去收的时候，包括日本，包括了韩国，包括了印度，都是溢价去买。所以我们知道一件事情，中国你不会拿到油。第二个是什么？当你中国想买油的时候，你还会收伊朗还会收人民币吗？是我跟你讲，赵和哇，我觉得这个贝森特真的很狠哎，笑笑的出了狠招。你知道出什么狠招吗？哦，讲起来就说，哎呀，这个伊朗哦，现在有1.4亿桶的油啊，是在海上飘来飘去啊。那因为现在国际原油行情搞得大家都很紧张嘛，那这样子给你30天的期限，这30天的期限啊，现在这个1.4亿桶啊，哦，那你亚洲很缺油，赶快去跟他买啊。哦，日本很缺油，韩国很缺油，台湾很缺油，赶快去跟他买啊。但真正剑指的是谁？是中国嘛？我们都知道，中国之前它的制造业可以用低价行骗全世界，把全世界制造商打得明明白白。为什么？因为它有便宜的油啊，人家市场上每桶油100元啊，80元，结果伊朗卖它多少？47元。对。那他们只卖它47元，然后变成伊朗收的少，最大的赢家是谁？就是中国。第二件事情，中国还拿它的人民币来跟你伊朗买油，那不是变成可以让中国遂行到它最远大的一个梦想？怎么梦想？总有一天，全世界的原油都要用我人民币计价，石油人民币是，这就是那个中国最大的一个目标跟那个伟大的梦想嘛。结果贝森特这样一招打下去，我问你，如果我是伊朗，我现在卖给韩国，我卖给印度，我都可以用美元计价，而且每一桶本来卖你中国只有47元，我现在卖给印度，人家用110元来跟我买。那我当然是卖给印度啊！当然卖它，我才能赚钱啊！是，而且我告诉你哦，他们搞不好开到一半都转180度港，就在卖给印度。所以贝森特这一招狠啊，一杀下去之后，让你中国不但买不到便宜的原油，第二件事情，你中国人民币当所谓的石油、原油货币的这一个梦想，马上告吹 GG 了。我今天宁愿我最想拿到是美元，甚至你今天看到这个新闻哦，他说消息人士指出，伊朗向印度供应的原油报价高于布兰特原油的基准价，出现溢价的出售情况。里面提到什么？第一个是它溢价价格非常高。第二个事情是什么？对于伊朗来说，第一个，如果你给我美元会最好，甚至你给我印度的卢布也好，这代表什么？我觉得卢布比人民币好。赵和，你讲到一个重点了。天哪，伊朗说我宁愿收卢布，我都不收你人民币。人民币跟废纸一样，这笑死人嘛！怎么会搞成这样呢？那就代表的一件事哦，你刚刚提到这个溢价，它的溢价是比布兰特原油还要溢价8美元哦。对，布兰特原油最新是多少？每桶112美元，所以在8美元加上去是每桶120美元哎。那以前他卖给中国是多少？不到50美元。要看公 A 嘛，其实要卖给印度，所以你就想说，那印度为什么？你看瞬间要抢油抢成这样，那为什么印度要做这些事情？因为印度红色线都是印度，对，都是要跳出来买。印度为什么卯成这样？印度真的很狠哎！我跟你讲，这个2个礼拜之内，美国3度放宽做所谓的石油的限制令，哪3度？第一个委内瑞拉现在市场上大家可以买了。第二个，俄罗斯。所以一解之后，你知道印度1周之内跟俄罗斯采购多少原油吗？3000万桶！哇塞！抢购到3000万桶，所以印度就觉得我不能有能源危机、缺能源的问题，再贵我都买。这个超越新闻网是什么？是香港的媒体，它很轻松。它的标题说30天断油，印度急红眼，下血本强抢7艘富华巨轮，
反而成最大的冤大头。对所以中国怎么看？他说你印度傻子是不是？你对抢什么？不会缺油的啦。是，他还这样讲嘛？而且我跟你讲，他抢到什么地步，你知道吗？他就有写啊，俄罗斯有个原油叫水之探塔，他说这个原本都已经开，都已经开到那个南海那一边了。他说他的目的地是要到中国山东的日照港啊，就都已经大概顶多在10几天的航程就开到，结果突然之间180度转弯，对，开去印度了。为什么？因为人家印度蓝湖啊，它不是只拦这一艘游轮，它拦7艘。结果你现在来看，谁才是冤大头？你中国才是冤大头。中国现在都在抢油，中国加油都要排队了。对，而且你知道，本来我俄罗斯有7艘油被印度拦截，那现在伊朗有油，结果又被印度加价来去抢了。所以你中国现在变成怎么样？你中国才会真的面临到缺油的问题。对所以你看嘛，现在啊，你看这个贝森特他就讲出他真正的目标了，什么目标？我这些油哦，我宁可让它卖给印尼、日本跟南韩啦，我们就清楚这些油往哪里去嘛，哈，那我们那个就可以知道追踪我这个油啊去到哪里啊，伊朗跟谁买啊，我美国都盯着，我美国都清清楚楚。换句话说，是我美国让你伊朗可以赚多少钱，你才可以赚多少钱，全部都出来公开透明。你跟中国之间，伊朗跟中国之间。再没有 under table 这些秘密的交易，所以这一招真的是很糟啊！但真正现在饱受缺油问题的是谁？就中国就变成中国了。现在连这个中国的什么发改委也宣布什么，我可能要跟伊朗去买石油了，尽管溢价有多高，我也要买下去了，而且买要拿什么？我总不能拿人民币买嘛。现在最尴尬的是什么？他可能要把自己底里面的美元。也要掏出来买了，这很尴尬我本来是跟你用人民币在交往，因为我就跟你说人民币，我跟你讲我以后我们人民币是强势货币。结果我现在被逼到，如果我要在市场上买原油，我变成要用美元。那我问你，那是不是中国要跳下来买很多的美元，才有美元来支付？那不是等同宣布自己的这一个用人民币来变石油计价这一个美梦越来越远？瑞德哥，我们刚刚一直在讲一件事情，在这一场美伊战争里面，不单单只是打伊朗，他也在针对中国，而且什么，把中国的庄脚给拔了。就在昨天的时候，是巴基斯坦的国庆，就国庆的时候，你看到习近平致电给巴基斯坦总统，祝贺他的国庆日，可是他没有跟你讲说，我巴基斯坦要变成和解和谈的地点吗？那么习近平啊，特别打电话给巴基斯坦，在那国庆日呢，庆祝巴基斯坦他的这个铁杆兄弟呢，那么这个生日快乐，国庆快乐嘛，然后讲一大堆什么双方建交什么75周年啊，所以呢，我公主岛都有点吧，讲一大堆的过程当中，习近平不知道一件事，也就是美国总统川普在他第2任的这个总统任内呢。有计划的接近跟接触巴基斯坦，我是很佩服川普啊。川普是一个全世界最自大自满的男人嘛。对，你知道吗？巴基斯坦啊，现在有总统，对不对？但是事实上，军方最大的派系是他的这个陆军的这个军方领袖呢，叫做穆尼尔。那么穆尼尔，在去年啊，亲自到美国的白宫见了川普。你知道少和，你知道？川普如何形容穆尼尔？他说：“穆尼尔，你是我最欣赏、世界上最欣赏的陆军元帅啊！”他真跟他讲，他最肯定他，你知道吗？你要是穆尼尔，你听了以后会怎么样？爽死了！我整个热陶堂，整个人都飘起来了嘛。然后呢，紧接而来，那么川普在跟他讲说，只有伊朗只有听你们的。只有这个等于说你们最了解伊朗，巴基斯坦跟伊朗保持很和善的关系。我举个最简单的例子好了，那么伊朗不是封锁了荷姆兹海峡吗？对，它却可以让，那么除了中国之外，却可以让巴基斯坦的运油船队跟货柜船通过荷姆兹海峡，你就知道他感情多好了。那这一次呢，是巴基斯坦主动请缨，我来当调人，
然后到我那个巴基斯坦来。现在美国的这个谈判代表已经到了，如果没有意外的话呢，本来这个白天呢还在花个短线，现在伊朗啊，现在外交部长可能马上就要出发了，对，已经得到授权，所以世界政治不要太相信，我们的股市在那边起起伏伏500-600点，就没想到人家真的就出发了，对，搞不好两边握手拍照，全世界的股价砰的冲上去，油价砰的跌下来啊！而且让我觉得最不可相信的事情，说巴基斯坦我们刚才讲，他是中国跟他的是巴铁兄弟。怎么你昨天才跟他通电话，他没有跟你说吗？结果他一直跟美国这么好，那你中国就是被全世界都看不起了吗？刚我们讲伊朗的油，他也没有去卖，他也不屑收你的人民币，连你的小老弟们都离开你了。你不要忘记一件事啊，巴基斯坦虽然跟中国很好，他买他的这个枭龙战机嘛，可是巴基斯坦也有 F-16啊，对，跟台湾一样的 F-16啊。然后呢，这个川普呢，他在这次这个总统任内，尤其在去年，有计划的跟巴基斯坦那么这个深度的交往跟接触啊。那么所以呢，那看重什么东西？巴基斯坦有一个东西叫稀土。所以呢，稀土在战略上呢，那不要再受制于中国，对，要跟美国要跟巴基斯坦共同大量的量产开发稀土，这是它战略上的一部分嘛。所以当这个巴基斯坦跟阿富汗两个发生了边界战争的时候呢，当时美国国防部跳出来，马上说完全支持那个伊朗的自卫行动，那么支持伊朗教训支持这个巴基斯坦的这个自卫行动，那么支持巴基斯坦去教训阿富汗。对，他第一时间就跳出来了，而且这是2月28号之前哦，对，是美国打伊朗前就已经开战了。而且要命的是什么？他这样讲，对不对？结果中国也有派他们的资深的外交部长嘛，网易来调停啊。对，不好意思调停失败。那巴基斯坦自己本身的军力是可以跟那个印度相提并论的，还是发生过战争嘛，所以呢，他直接去轰炸这个阿富汗塔利班政权嘛，所以塔利班打不过他，但是美国什么都没有出，就出一张嘴，立刻说我支持你，马上就支持你，全力支持你，在国际上支持你。那巴基斯坦听了以后当然很爽啊，对，美国是站在我这边的，我现在是跟世界超级强国论资排辈的，这个论弟兄的嘛，所以呢，美国是有计划的要接触这个巴基斯坦。对，那么中国还以为那么巴基斯坦还是跟他这个等要巴铁兄弟啦，马基啦，假的嘛。我跟你讲，从很多的动作可以看得出来，巴基斯坦越来越向这个美国倾斜嘛。宏观取材，厘清真相，犀利精准，深入剖析，时刻掌握关键，新闻时事不漏接。老时段，新气象，我是钟浩和，关键时刻2.0，全新出击。